Hello， 大家好，美林一馆试拍车。今天我们来看一辆保时捷911最新款的底盘编号992，它的车型呢是卡雷拉 4S。我知道保时捷911并不是保时捷在国内卖的最好的，它也并不是主流的家用车，因为根据我们国内的用车习惯呢，它并不是一款实用的跑车。但是不得不承认，911这款车呢，奠定了保时捷这个品牌在跑车这个群体里它的一个形象定位，也是保时捷本身的一个精神图腾所在。我认为呢，如果没有911，可能就没有今天的保时捷。那到了992这一代了以后呢，我们会看到它的车的外观呢，变成了一个反而返璞归真，更加的圆润简洁了。那它整个的这个前鼻翼部分呢，没有了那个凸起的大灯，像那个蛤蟆镜的那个感觉，而是变成了一个更加圆润，符合空气动力学的特征。它中间呢，有一个中间的装饰性的水箱，它的主水箱其实是分立在车身的两侧。那毕竟这辆卡雷拉 4S 450马力，不需要特别大的散热需求。那构成了一个车身的部分呢，就是它显得特别的有这种圆润的线条，而且很可爱很好看。只不过呢，就是看大灯的部分呢，就是这个可爱的小娃娃变成了一个机器娃娃，就是这个眼睛这个大灯简直太有科技感了，太像一个机器人了。这代911呢，它的这个整个车身的造型呢，也是跟之前有一些比较大的变化，那我们到侧面再细细的解读一下。有人说911的外形从刚开始诞生就没有怎么变化过，但实际上它从上一代991底盘的车型可以说就有了一个彻头彻尾的变化，并不是说它的造型的这个线条，而是它的轴距，它的轴距加长了100毫米，而且有76毫米的轴距是用在把后轮向后发动机的部分去移动，整个让这辆车呢更加趋向于一个更接近于中置后驱或者中置四驱的结构，所以说它就变成了一辆史无前例的好开的911。而且呢，这一代992的底盘，它在原有991的基础上，然后又把它的这个车轮宽度又增加了45毫米，所以说让它的操控性和稳定性又变得更好，整体的悬架呢可以说是一个几何上面的优化。在上一代991的时候呢，我们是告别了最后一代自然吸气发动机，然后全线呢变成了涡轮增压，所以911 Turbo 这个名字 Turbo 就不再是一个最高级别车型的这个涡轮的专属，而是只是高性能的一个代名词。那所以我们这一代992同样是涡轮增压的发动机。那同时呢，它的发动机比较接近后轮了，所以说它的车身前后配重呢还是比较平衡的，并没有之前老911的那么躁动难以驾驭了。它的车身侧面我们也看到没有什么特别多的线条，然后也没有什么进气口，整体就是圆润，圆润的轮眉，圆圆的这个门边的线条，包括这个后轮拱都是圆溜溜的，所以说就是把一个车呢所有的棱角都隐藏在了内部，看上去就是一个人畜无害的一个产品，但实际上并不是这样。车尾部分呢，你一看这个设计就是最新的992底盘的911，它上面两个冒号表示它是新款车型，这个通体的尾灯表示它是四驱，里边呢是一台3.0升的涡轮增压六缸发动机，听起来并不是一个非常惊人的数字，但是在8速 PDK 的加持下，那么它在驱动一个四驱系统，带动前面20寸后面21寸的轮圈，可以在3.6秒之内把它从零加速到100公里每小时。那么这么高的一个驱动效率可以说是一个综合机械设计的这么一个典范，可以说是一个非常有美学的感受。但是你从外形上看，感觉这个车好像并没有显得那么的张扬，它真的是把所有的实力都隐藏在了里面。如果你好奇的打开这个机舱，你会发现它里边简直就是装了一个显卡，只有两个大的风扇，你什么都看不见。现在911越来越多的呢把它的发动机藏在了里面，真的是纯粹是为了工业设计，因为它不需要去把它的发动机显露出来了。你可能最多能看到一个加机油的口和一个加冷却液的口就完了，但是如果当它的可变尾翼升起来的时候，你可以从它的缝隙里看到那个用来撞风的嚣张的硕大的中冷器，这个是为了保持它在高速行驶的时候能够持续的有发动机的冷却，来持续的有高功率输出。那底下双边四出的排气呢，基本上是一个标配了。那这东西可不是样子货，它只有这么大的流量才能有这么大的功率。所以总体来说呢，它就是一个把它的强大的性能隐藏在了一个好似无害的外形之下，然后显得好像不显山不漏水，但是又充满了科技感。坐在这一代911里边，首先我的感觉就是完全的不适应，因为它的内饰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可能启动钥匙钮还在左手边，可能方向盘握着还是类似的手感，可能中间还有那个大大的转速表，但是这个可能是唯一三个跟传统的911一样的部分。它之前那个密密麻麻的按钮已经完全不见了，然后两边的那个五筒的仪表盘也都没有了，它两边全车基本上就是由液晶屏来充斥。
不论是仪表盘还是中控台，包括中间的那些按钮，它都集成在了中控的这些触屏上。所以说你的操作习惯要发生一个很大的改变，而且你的视觉上也觉得这个911好像似乎变了一点味道，从一个那种精致的机器变成了一个后现代的高科技飞船。包括它的这个挡把，之前我们握习惯的那个911的挡把也变成了一个小小的这么一个开关，它希望你这样用一个手指头这样就去触控，所以摸起来就我现在的感觉而言真的是有点不太适应。之前老司机试车我们已经试过了这台911，它的驾驶起来还是传统911的那个感觉，但是内饰的操作可能你真的需要花时间去适应了。那当然了，后排座还是911的传统，那基本上只能偶尔放放东西，那坐人的话呢，你的腿那肯定是没地方放的。那后面呢就是那台3.0升的六缸发动机，那么它还是一样可以在行驶的时候和你有充分的在声音上的交互。那么本期的每天一款试车就先到这里吧。我们看到了一个不一样的911，彻头彻尾的内饰的大翻新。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喜欢记得分享哦。